欢迎收看《人间富贵书的一天》。香港极限2天1夜逛吃过。来，你看看这个，香港美食家朋友说这是他心目中排名第1的，我们来挑战看看。哇，大叔现在九龙啊，等一下的飞机，但是我那个香港美食家叫我一定要回本岛吃一个东西，他说不去吃对不起他。我昨天从那边来的，我们去湾仔吧。家不好找，到处绕了一下，终于找到了，他在一个写字楼的5楼。走，我们抓紧时间。里面空间感蛮好的。一进来绕了一圈，我看应该都没有观光客，你就知道这家没问题了。这个很有意思，你们有空可以读一下。它这有提供4种米饭，你们就照着这个招牌点就全点。我们2个人点了3个菜，一个葱油竹升面，光这名字那大叔就受不了了，葱油竹升面。香港人说无鸡不成宴，第一道一定要先试它的鸡，所以它这个是叫烟熏鸡，看起来就是豉油鸡的做法。烟熏是什么一个意思呢？哇，它鸡皮有浓浓的烟熏味，而且鸡肉也是滑嫩。我很少吃过这种有加烟熏味道的，好吃，要连鸡皮一起吃，烟熏味道会藏在鸡皮上，它脂肪就一点点，所以一口吃下去。烟熏跟豉油的结合很美妙，厉害。这鸡不小可是脂肪也不算太多，非常好。这个粤菜我最喜欢竹升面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种竹升面的做法，通常都是汤的，它这个是葱油干拌的，这还没吃就知道它的竹升面独特的那种口感哦。葱油炸得非常的香，它这个竹升面其实口感是偏硬的，那大叔其实喜欢偏硬的口感，它的葱油跟它拌面的酱汁是咸口来做的，葱油拌什么都好吃，对吧？不过大叔还是觉得这个面好像欠点东西，这种竹升面呢，它面体还是偏硬，因为上海的面它够软，可以裹得住葱油，它这个有点裹不住，如果加点那种传统的虾子，可能口感会更丰富一点。一方之言啊，来我们素菜点的这个梅菜蒸芥兰，这是很广东的做法，它的菜选得好哦，你看这个菜系，来我们配个梅菜吃啊。这么大的芥兰还这么嫩，而且心是甜的，它的梅菜把那个甜味勾出来。你看这个心多白多粗啊，你可以想象吗？这个一口咬是嫩的，它这个菜找得好，我看大叔学会了哦，回上来我也这么做，要好一点的那个芥兰配梅菜。现在大叔好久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青菜。太好吃了！大叔卤肉饭达人嘛，来这边怎么可以不点花腩呢？这叫虎掌菌五花腩。我看到这个还是推荐菜，我就点了。这样的，来，你看看这个。可惜大叔为了等一下吃粉没点米饭。哇，它有茶香哎，有点辣。它的虎掌菌的味道会在嘴巴里留香，绝对是肥而不腻，甜口的，加上一点辣，就不会那么腻。这个辣真的是让整个味道更丰富。五花腩的香气、菌的味道、咸味、辣味交织在一起，应该是8肥2瘦吧。哦，这就叫肥的虎掌菌。那微微的酒味。当他们经理的跟我说，他这道菜是他们自创的，用虎掌菌来蒸五花腩。谢谢谢谢，2个人886，数字真吉利啊！现在在刘家厨房，据我所知，他们是2代经理，爸爸已经退休了，然后10几年前拿过一次1星，这也好。如果他现在要拿星的话，估计这边都是观光客。大叔最推荐这个鸡，这个鸡先第1名，第2芥兰也棒。当然这个葱油面呢，刚刚也讲了，有点大叔下次来香港一定还会再回来，因为很多菜我还没点。当然他们送了大叔1碗甜品，那香港甜品肯定不会出错，加玉米超绝的。因为紫米比较糯，玉米脆度甜鲜升华，厉害。这里空调太冷，这个面一冷，整个就很难以入口。家人们，你们像是点饭吧，它有4种饭，你们点饭啊。大叔还有小时，我们在极限挑战去吃一家湾仔的牛腩面，离这里不远，600米，走。以前来香港都喜欢买这些干货，现在在内地买更便宜。来香港的青菜价格，这里是湾仔地区哈，大家自己看一下。先便宜哦，连花甲才1斤才30，哇，这比台湾便宜太多了。哇，北极贝4个100，这么大，哇，高蟹1只100，你看螺丝虾1斤78，而且这边的1斤是600块。这家牛腩面，大叔得穿过这个市集耶，一定好吃吧？这块有香港的生活区的那个烟火气，有点意思哈。大叔就喜欢逛这些。他们猪肉不便宜哦，1斤要50、60块。穿过这市集，镜头有没有看到？香港美食家朋友说，这是他心目中排名第1的，我们来挑战看看。招牌清汤腩面。半肥半瘦，好，然后给我加一个冻鸳鸯，这样就好了。它那个牛腩可以选肥瘦，还有半肥半瘦，这个我喜欢，专业。香港好喝的奶茶都藏在这个路边的茶餐厅里面，而不是那些路边的奶茶店，每间口味都不错。不过现在最好喝的还是那个我杯茶哦，那一家的魂牵梦。当然来啦，它也是用竹升面，你看瘦的、肥的，果然是半肥半瘦。我先喝我它，肉香四溢。
鲜甜，它汤头有一点那种中药的那种苦，然后会回甘，然后再就是牛油的香气。我们吃一块肉哈，这是瘦肉。炖得很嫩的，它这个牛腩啊，块头非常大，而且炖得非常软烂。瞄了旁边那些老人家点的都是那个咖喱味的，它这个咖喱是那种巴基斯坦的一种做法来做的。大叔今天只想先吃个清汤奶，加点肥肉更好哦，口感更滑顺。哇，狮头肉排骨汤越来越鲜甜了。我们试它的竹升面。哇，又配着汤，竹升面的味道，这是冲脑门。大叔点的这个清汤腩跟冻原样套餐68，性价比秒杀那些排队网红名店。我先来吃它的萝卜，萝卜也是清汤腩最重要的角色之一啊。鲜甜，牛肉咬下去都甜甜的，和面真好吃。好了，去铜锣湾逛一下吧，差不多要走了。是昨天我喝的那个我杯茶，大叔现在超想那我杯茶，我们再去搞一杯。昨天喝的是经典奶茶，今天我来弄一个炖鸳鸯，说是运气爆棚，今天人少，居然没人排队。一进这家店都是那个茶香味，从牛魔王走过来就50米而已哦，别放过这家啊！一杯冻咖啡，一杯冻鸳鸯，我现在满足自己昨天喝不到的遗憾啊，管他今天能不能睡觉，不管他的。这里是时代广场，当年这应该是香港地价非常高的地方，周末这边人满为患。以前来香港啊，大叔那个连卡佛必逛，连卡佛现在打折季喽，大叔来逛一逛。哦呦，深夜草居然出这个，这个好可爱。时代广场的 Lady M 居然没有落幕哎，不过这已经快变成时代眼泪。夏天到了，推进这个水枪，马力很足哦，有这个你就无敌了。你看，看到一台我很喜欢的车牌，你看这个叫 Wagyu， 这个车主应该很喜欢和牛吧？如果在香港搞一个卤肉饭的话，我就搞一个车牌。你猜我会叫什么车牌？大叔3天2夜香港之行结束了，准备回上海。你知道我在机场发现了啥？又有它，必须要去看看有没有丑萌的那个。台湾还找到2只，其他地方都没有。好了，乖乖去登机。